What's up？ 欢迎回来 Rider ATS， 我是阿豪 AT。今天呢，千里迢迢从johor bahru来到 KL 这个苏邦加亚这边呢，就是要为大家带来一款你们非常期待，我个人也非常期待的一款即将在马来西亚发布的 Proton 新车。而且这一款 Proton 新车呢，已经是很久没有发布了的车型啊，就是 Sedan 车款啊。最后一次的 Sedan 车款应该就是 Proton Persona 了。C segment 的话就真的是没有了，以前还有 Inspira， 还有 Preve。没有了，所以现在 Proton 为我们带来了一款全新的 C segment。Proton S70 这个 C segment 不是我讲爽的啊，这个 C segment 是 Proton 官方讲的，所以今天我们就要来看一下这台 C segment 的 Proton S70 会为我们带来什么样的一些惊喜啦。今天的这一部影片越后面越劲爆，你们一定要把今天的影片看完了，真的太够力了。为什么我会这样子讲呢？今天我其实是已经拍完整部影片了才来做开场，所以我已经知道后面的东西是什么了。现在我们先废话少说，来进个 intro， 然后我们就来仔细看一看这台 Proton S70 啦 ，Let's go。影片开始前，就让我们来看一下70迈的最新产品70迈 A810。70迈 A810， 它是一个支持拍摄 4K HDR 超高清的行车记录器哦，而且它的主摄镜头啊是来自 Sony 的 Starvis2 IMX678 的镜头，它是可以支持高达60 frame per second 的帧率哦。一般上电影院播放的电影都是24 frame per second， 而70迈的 A810 呢，它是可以支持比它们高3倍的帧率啊，也就是说你在高速行驶的情况下，有一些车他们用高速切入你的车道，还是可以清晰的拍摄得到他们的车牌号码，还有他们的车的动态。所以如果发生什么碰撞意外的话，是更加能够保障整个画面的画质清晰度。除了前方非常好料的主摄镜头以外啊，在后方的镜头呢，还是一个全高清的 HDR 后方拍摄镜头，所以你们可以想象得到，它拍摄出来的画面是非常的高清的。AI Detection 功能还有超级夜间模式呢，这一次在A810上面也是搭载的哦。如果你要远程监控你的车的话，也可以买70迈的 4G Hardware Kit 哦。不管你去到天涯海角，都可以知道你的车当下的状况是怎么样。这一点真的太 good job 了。如果你们想要买到这个非常好用的70迈 A810 的话，都可以在我的影片下方 description 还有留言置顶区那边找到它的购买链接，点击进去你们就可以查看 A810 的价钱了啦。这样好看的产品，大家千万不要错过啦。OK，Proton S70， 今天我们要来看的就是它的 Exterior、Interior 还有试驾体验，没有错，试驾也会在今天做。然后我们今天看到的这一台车呢，有一个新颜色，就是这个 Bio Green。车头方面，我们可以看到这台车的车头灯呢是一个 Full LED 的车头灯，里面呢是有 Auto Headlamp 还有 DRL 整合在一起。Bumper 下方是没有 Fog Lamp， 然后前面的这个沙龙的位置啊，可以看到是一个全新的家族设计。以前的那个无线编织网格已经渐渐的不见掉了，取而代之的是一个钻石型，好像 Proton X90 的那一个钻石的沙龙，然后在前面有一个老虎头的 logo， 然后这个沙龙呢，一粒一粒这个钻石，你们觉得好不好看？我觉得其实还蛮不错的，然后跟 X90 的真的长到几乎是一模一样啊，没办法，家族设计就是这样子。然后这个 logo 呢是一个老虎头 logo， 所以很明显可以看到这个 logo 里面是没有短波雷达的，不仅是 logo 没有短波雷达，这辆车的整个车头都没有短波雷达，整台车呢只用一颗镜头来侦测前方车辆啊，当然还有一些 sensor 啦，这些是 front parking sensor 来的，然后还有一个全景环绕影像，360度的镜头，整个车头非常 clean， 很干净。我觉得这个外观啊，如果年龄层比较低的朋友可能会觉得有一点老气，不懂是我30几岁了还是怎样，还是我的心智年龄比较老啊？我觉得这个外观有好看到啦，我个人是蛮喜欢的，尤其是这个绿色，我不知道为什么很多人可能不喜欢，但是我觉得这个绿色还蛮好看的。不过如果我买这台车，我应该会买白色吧，真的是很喜欢白色的车。然后这辆车的车身侧面
面呢，我们可以看到它是一个比较 sedan 车型的车身侧面。现场看这台车，我觉得比我想象中来的大台。我本来看一些网络上面的照片，我觉得这辆车其实没有很大辆，但是到了现场这样看，的确是一个 C segment 的 size 啊。很可惜，现在旁边没有放一台 Honda Civic 或者 Toyota Altis， 所以我用目测的感觉来看，我觉得它比 Altis 还要大台，整个尺寸啦。至于 Civic 方面，看起来我的印象中会比这辆车来的长，有可能是因为 Civic 的后方哦，在 C 柱的位置是一个 fastback design， 这一台它就没有那个溜背型，它是一个比较传统的这种 sedan 啦，就是有一个屁股凸出来这样子的 design 大家喜欢吗？对我来讲啦，我觉得现在的车比较流行 fastback 啦，所以可能你们会觉得有一点过时啊，不过我觉得其实还蛮好看的。从侧面这样看过去，有一点点 Audi 的 feel， 就是很 grand 很 premium 的感觉。这一台是一个 flagship X 版本，它是用17寸的铝圈，双色多 tone， 轮胎方面是用 Goodyear 的 Triple Max 2， 它的轮胎尺寸是205/50R17啊，这个尺寸好像是跟我的 Vios 一样的啦。OK， 这台车解锁呢，我们只需要把手伸进去，它就可以解锁。当然 lock 车方面是要按一下这个按钮啦。Proton 早期的产品 X 系列的 X70呢是用 touch 的啊，不是用按的，这是用按的。OK， 我们还可以看到这辆车的这个 C 柱这边有一个小小个的小窗口。尾部方面我们可以看到这台车它的整个尾灯啊是连贯式的，从左边贯穿到右边去。据说里面有190多颗这个 LED 组成啊，然后还有一字排开的 Proton logo， 下方还可以看到有一个 S70 的字样。OK， 这个 S70 很大一个诶，你们看我的手指放在这边，这个对比真的很大。我的 style 啦，我会把这个东西拆掉了，不是它不美，就我喜欢看起来干干净净。然后呢，这辆车的 bumper 下方有一小部分的防刮材质，然后有这个好像 diffuser 啊扰流的这个东西，还有一颗 fog lamp。OK， 我觉得这个后面的 fog lamp 如果你会用的话，它的重要性还蛮高的。好像我的 Vios 呢就没有 fog lamp。Malaysia 的天气啊，如果遇到下暴风雨啊，是很恐怖的。我每次都会觉得，如果我的车有 fog lamp 就好啊，但是没有，这辆车就有 fog lamp，very good。我们在进去这辆车之前，先打开它的尾箱盖看一下，这台车的后尾箱空间呢有500公升的容量，然后下方呢，很多人很在意的有没有 spare tire 啊，是有 spare tire 的，但是是一个小尺寸的 spare tire， 我觉得小尺寸的 spare tire 也是 OK 啦。然后这辆车是有64分离的这个后座椅背倾倒，但是我们没有办法在后方把它翻倒。然后这个尾盖当然没有电动尾门啊，它是用弹簧的，没有尾翼。这边看起来有一点空，然后打油的位置是在 passenger side 这边，它不是像 X70 这样子按一下打开来，它是要去拉一下打开的。然后我们看一下这辆车的 engine bay 哦，这台车呢是搭载一个1500cc 3缸涡轮增压引擎，它不像 Proton 的 X70 上面有很多遮罩板把它填满，它是比较空一点点。可以看到这边有很多的空间，然后这台车是3缸的涡轮增压引擎，马力方面是150 horsepower， 比起 X50 的 EGDI 它是比较 low spec 一点点，它是没有缸内直喷技术。你们觉得怎样？关于试驾环节，你们等一下继续看下去就知道这辆车有没有力了。OK， 现在看完整台车的外观，我们就可以进去看一下这辆车的 interior 了。OK， 打开车门进来这一辆车，第一个感觉就是整个 interior 很干净，没有很多按钮，它的按钮真的是有一点少，有一个跟 X90 一样的 gear knob， 然后这个 gear knob 是有一点像那种飞机的排档杆这样子啦，然后有一个比较小面积的天窗 ，A 柱、B 柱、C 柱跟车顶的吊布都是灰色，我喜欢黑色。这个中间的望后镜啊，即使是顶配版本都没有 auto dim 的功能，是用这个拨杆 manual 的方式哦。然后 dashboard 上方呢，全部一大片全部是软材质。Very good， 很好很好。然后有一个应该目测12寸到13寸左右的中央多媒体播放器荧幕。这个荧幕呢，里面整合了很多功能哦，包括你的冷气的一些操控都可以用荧幕来做。然后天窗你要按它开关，也是用荧幕来做到这个调整。哦，原来是用那个啊，对，难怪我一直找不到是吗？对，在这边呢是没有按钮的。其实我个人
是会比较喜欢实体按钮，如果我要开天窗什么，有实体按钮会比较好啦。然后这辆车的 steering wheel 跟 X50的是几乎一模一样 design， 后方没有 pedal shifter， signal 是在左手边。我知道很多人要骂了，但是其实驾了2个礼拜过后你就 OK 了的。我是已经习惯了，你给我左边 signal 右边 signal 我都可以驾的。OK， 你要不要用那个 signal 不了？不要你懒惰用那个 signal， 你出入口不要打 signal， 你赖这个东西在左手边是吧？鸡蛋糕，越讲越激动。鸡蛋糕啊！OK， 然后 dashboard 上面这个有一个皮革，这个摸起来感觉它是一个薄薄的皮包在一片 plastic 上面，上面这个就是 soft touch material，OK， 我觉得是很不错。然后中间这个位置呢，有一点像 FE 啊，就是一条去到完，然后里面隐藏了这个 air vent。下方这边呢有 wireless charging dock， 就是这样，我觉得全部都是很 clean and simple 啦，我喜欢这样的 design。按钮比较少，然后 airbag 是6颗 ，steering wheel 可以做到上下前后调整，正前方的meter 呢是一个 color screen 的 meter， 然后这辆车呢是有 ADAS 2.0， 这边还有一个 data 呢，可以吊2 kg 的 data 啊，哇，2 kg 的 data 喝下去还不中糖尿病。坐姿我觉得很好，这个椅子很舒服，发泡棉是属于比较 soft 一点，然后包覆性旁边有2片拱起来，感觉还不错。头枕是可以做到调整，有些车啊，他们为了做到很像 sport car 的那个椅子的 design， 头枕不能调，所以高度比较高的朋友可能坐起来就没有这样舒服。OK， 前座大致上就是这样子，我对这个前座啊的表现觉得是很满意的。然后这个门板呢，其实还蛮大面积的hard plastic， 然后中间这边是有一点点皮革的包覆，但是我觉得没什么问题啦。如果它可以把价钱控制在10万左右的话，那10万块的车 OK 啦。这样子的门板，这样子的interior很高水准了。OK， 现在我们去后座体验一下这辆车。在去后座之前呢，我先把这个椅子的距离啊调好来，调成我的一个舒适乘坐姿势。然后椅子是电动调节的 ，very good。好，现在我们就去后座。OK， 现在我们就来到这台车的后座。我觉得这个后座啊，刚才我已经把前座的椅子调到我的个人舒适驾驶距离了，过后这个后座还有大概1个拳头左右的这个距离，然后这个椅背倾斜角度坐起来的感觉，肯定会比我的 Vios 来的好啦。而且这个后座比我的 Vios 来的更加强的点呢，还有后方 armrest 可以翻下来，然后有2个置杯架，还有一个就是它的后座椅背是可以倾倒的，可以倾倒的后座椅背真的非常好啦。我的 Vios 没有，如果我要载一些比较长的东西就没有办法了。这一点真的没办法，买了就是买了。当然它没有全景天窗，所以我们坐在后座上方是没有天窗。不过 Proton 不懂是 Proton 厉害还是吉利厉害，它在这个头顶后座头顶上方哦，它做了一个向上挖的一个设计巧思，所以我们坐在后座呢，这个头部空间啊，我觉得是 OK 的，不然太高的人会撞到头啊。我的 Vios 就撞到头了。还有一点就是它的后座有冷气出风口，还有2个 USB charging port， 一个是 Type A， 一个是 Type C， 还有一个小口袋可以放你的手机。这个我是觉得很 good job。然后今天的这个 exterior 还有 interior 的分享先讲到这里，接下来的一集我们将会去试驾这辆车，而且是很够力的试驾。我跟你讲，我已经试驾了，其实我也是有很多画面可以给大家看，只是我不想把影片做到太长，等一下你们会觉得很无聊。所以今天的影片结束之前，你们一定要订阅我的 YouTube channel， 很快我就会出 Part 2了，小铃铛一定要嘟下去，到时候 Part 2自驾体验出来的时候，你就可以第一时间知道我对这辆车有什么样的评价，真的很劲爆，我跟你讲。好，今天的这一部影片大概就先讲到这里，我是阿豪 ATH， 我们下一部影片再见了 ，Goodbye。